最后一个上班日传来通车的好消息，唐市的文心南路到东兴路路段全面通车。唐市第十三期市地重划工程从102年间正式动工施作，其中文心南路到东兴路路段因为路宽狭窄不易会车，常会有车祸发生。唐市政府优先办理该路段的开辟工程，五号上午正式通车之后，将可有效解决当地车道狭窄导致会车困难以及容易发生车祸等状况。众人一起将道路的栏杆拿起，宣告文心南七路正式全面通车。台中市第十三期市地重划工程，其中文心南路至东兴路路段因路宽狭窄不易会车，常有车祸发生。台中市政府优先办理该路段的开辟工程。十三期重划开始做的时候，我们就优先把北端的这个文心南七路呢优先的来施作。那今天全部完成哈，除了在去年十一月底，向西南路到文心南路这一段已经有一点通车之外，主要的路段我们今天有670米呢，今天全部的正式通车哈。文心南七路在第八期市地重划时，扣除人行道空间，仅剩下7公尺左右的狭窄车型路面，经常导致会车困难及发生车祸意外。市府提前于今年农历年前开放通行，解决通行不便及交通瓶颈的问题。赶你过年前哦，这真要紧啊！过年后嘛咧过啦，但是咧过年前创了后，大家来遮看哦。即马佫我看这草埔若佫青青水水哦，无定即马变作一个观光景点咧。所以阮感觉对文心南七路会当伫过年前开通，阮感觉真欢喜。啊嘛希望南屯区遮的朋友，大家会看到讲哇有影。啊较早迄有议员定咧讲，大家拢爱，伊看到这就较有信心啊啦。这就有闲了嘛吼！赶在农历年前最后一个上班日举办通车典礼，市府也承诺加速重划区道路及公共设施建置，除了让附近居民的生活更方便，也希望便利的交通能够持续的带动地方发展。记者杨宗桓台中采访报道。